那这个题目哈，它还蛮有趣的哈。来，我们来看看了哈。他说50公斤的人站在100公斤重，然后那个4.5公尺的船哈，那船头，所以这里是船头，这里4.5公尺哈。那这里100公斤，这里50公斤。好，那人往船尾的方向走哈，然后这个呢是这样子哈。OK， 来。这个东西是这样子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知道说呢，我们可以画出来嘛，好，那本来好人往船尾走，那船呢就会往船头的方向移动，好，那根据双质点系统，我们可以知道说它们的位移跟质量成反比，好，那相加叫4.5，所以我们可以找出人的位移跟船的位移，好。那就是全部4.5，然后它占2/3等份，它占1/3等份嘛，好，那所以再除以时间就可以知道说它的平均速度是多少啊？这个东西就是它的平均速度，好，平均速度，好 ，OK， 来，所以这是第一小题，好，来第二小题，他说如果船本来有一个行进的速度是这样，好，那人花了5秒走到船尾，好，那其从地面上人的位移是多少？来，他必须要给这个行进的方向。本来呢，他说本来船呢，对不对？本来船呢，这里是4公尺每秒。那如果他们都没有移动的情况下，那船的位移呢？本来船的位移德尔塔 x 船，对不对？就是等速度运动，所以等速度运动就是叫做4再乘以5，就等于20公尺向左。对不对？可是因为今天人跟船之间的互相移动，人的移动造成船呢又会多往一个向左，那人往一个向右，所以我可以知道说，由地面上看人，我们可以知道说，由地面上看人呢，其实他会先跟着船往20公尺向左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再加上它会是3公尺向右，所以这个东西减掉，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它是17公尺向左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也就是说，船本来的运动跟人船之间的相对运动，那这个东西我们可以把它各自独立来分开讨论。好，那因为船的移动所造成的。船本来的等速移动所造成的，OK， 位，那接下来你可以把它看成是它先等速移动了5秒之后，然后接下来人船再移动它，所以这个东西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状态，好吧？可以OK， 所以这个根据运动的独立性，我们可以把它分开来探讨，那请各位大概稍微注意一下。